在娱乐圈当中有很多的新二代，在这些新二代里面，有的非常争气，有的却一般般，其实争气的都是少数，一般般还是多点的，毕竟优秀的人都努力，你努力了又有什么用？有些小娃娃一出生就在起跑线上，比如王诗龄、森田，那都是活在聚光灯下的，他们就属于一边赚了非常多的钱，一边可以选择自己想过的生活。今天要说的这两位明星，分别都是因母亲逝世继承上亿遗产的明星。首先第一位就是郑欣宜，可能有些观众对这个人物比较陌生，但是要说到他的爸爸妈妈，大家都应该知道了，他的爸爸是郑少秋，妈妈是沈殿霞。沈殿霞在2008年的时候因癌症离开了人世，给孩子留下了近2亿港币的遗产。在离世之前，他担心自己的女儿太小，只好将所有财产转移到信托基金，每月支付给郑欣宜一定的生活费。到31岁的时候，整个钱款才最终划到他的名下。可能大家不知道，信托基金这玩意可是非常强的，基本上只要加入了，完全可以打破富不过三代的俗语，让你后辈一直富下去，基本收钱就行了，啥活不用干。比如世界上最有钱的狗刚瑟四世就是这样的。在母亲去世那几年，郑欣宜的心情是十分悲痛的，几乎什么活动也不接，也不出现在大众的面前。后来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时间渐渐磨平了他心里的伤痕。在2018年的2月份，凭借29+1获第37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女配角提名，当然也到了继承遗产的年纪。现在事业也变得非常好，变成了一个非常让父母值得争气的孩子。想必沈殿霞女士泉下有知，应该会感到欣慰吧。和郑欣宜一样，台湾小天后萧亚轩在2010年也继承了母亲上亿的遗产。萧亚轩在继承了上亿财产后，便无心唱歌。这几年不仅没有出过新专辑，还很少出现在媒体的镜头前。如今快奔四的他，除了爱享受生活的同时，也变得爱美。只可惜那张脸整成了一副网红脸，变得越来越没有欣慰了。